用占星术揭开事物的神秘面纱。大家好，这里是星象探世界。今天这期节目，我们来聊聊即将在2024年底到2025年初发生的火星逆行。提到行星逆行，最为人熟知的应该还是水星逆行，因为这是发生最多的逆行，然后是金星逆行，但火星逆行呢相对少见，大概每2年才会发生一次，因此它不像水逆那样频繁，但它带来的影响却更加深远复杂。那在占星学里，行星逆行并不是行星真的改变了它的轨道，而是一种视觉现象。当我们从地球的视角观察，行星呢会按照一定方向在天空中顺行移动，但当地球的运行速度快于或慢于其他行星的时候，就会出现这颗行星好像在倒退的感觉，这是一种光学错觉，这就是占星学里面所谓的逆行。那行星本身呢是不会倒着走的，也不会往后退行，所以了解这个天文意义本身也有助于我们去理解占星里面的行星逆行。我们其实关注的就是这颗行星的能量，逆行的时候呢就会带来一种心理能量的调整，也就是我们如何观察看待这颗行星。从逆行期开始，我们就会发现行星会用不同方式运作了，那就产生了不同看待事物的角度。行星逆行的时候，并不是代表这颗行星被弱化了，相反，它会能量更加显眼突出。那除了发光体，太阳系的内行星，比如像水星、金星，还有外行星，比如说像木星、土星之类的，都有逆行。行星在黄道平面上面运行，视觉上呢是沿着黄道带前行的。每颗行星的逆行周期和频率各不相同，所以它们在占星学的意义也大不相同。那么这次发生的火星逆行，由于它象征着行动力、意志力还有个人的驱动力，那么在逆行期，这些领域就会经历一次集中的调整，让我们去反思自己的行动策略和内在的动力。接下来我会深入探讨这次行星逆行可能会对个人和集体带来的影响，以及如何更好应对这个特殊的天象周期。那么从2024年12月7号到2025年2月24号，火星呢就会进入逆行的状态。这次火星逆行是从狮子座6度10分开始，但值得注意的是，火星将在2025年1月9日逆行回巨蟹座。因此呢，这次逆行是横跨了2个星座，狮子座和巨蟹座。火星逆行不仅是逆行的2个月，它前后的阴影期同样影响深远。其实呢，从2024年9月5号开始，火星就已经进入了巨蟹座，而且呢，在2025年6月17号才会彻底的离开狮子座和巨蟹座的领域，正式进入处女座。尤其要关注的是，火星会在2025年5月2号再次穿越它逆行的起点，也就是狮子座6度10分，这才标志着整个逆行周期的真正结束。虽然火星逆行本身是持续大约2个半月，但是因为它在逆行星座停留很长时间，所以影响力呢远不止这段时间。那么在占星学里面，火星逆行不仅会带来事件发展的延迟，也会引发对行动力、动机以及人际互动中冲突的重新审视。更加特别的是，这次火星逆行前后跨度其实大约长达10个月左右。所以说，火星呢会在巨蟹座和狮子座停留非常之久，这就意味着我们会有更多时间去反思和整合火星在巨蟹座以及狮子座的主题。那这次火星逆行横跨性就带来2种截然不同星座能量的碰撞和调和，这种能量呢就会贯穿整个周期，对我们的行动方式还有内在驱动产生很大的影响。接下去我们再来聊聊这次火星逆行具体有什么影响。那么这次火星逆行将会带来行动力、情绪管理还有动机冲突相关的影响。很多人就会感觉到某种失控的状态，好像动力突然受阻，行动难以顺畅推进，甚至呢精力变得更加内敛而难以释放。这种逆行也可能让我们感觉能量超出了正常范围，它既可以是多余的、无法合理掌控的能量涌动，也可以是难以运用火星的力量去达成目标的一种挫败感。那逆行期间，火星的影响不仅仅是被抑制了，它还可以是用一种另类、反传统
或者与众不同的方式展现出来，推动我们去另辟蹊径。因为逆行期间，我们会发现传统的方法还有习惯性的行动可能不再奏效，我们会被迫去寻找新的路径，通过不同方式来处理问题。不过呢，这种反向操作甚至可能会在意想不到的领域获得突破，让我们在过去从未尝试过的方案上一举成功。这次火星逆行的特别之处在于它横跨2个星座，那就说明我们不仅要面对单一主题的挑战，还会感受到多重课题交织的影响。很多人呢也可能会经历反攻的过程，比如说要重新做某件事，纠正以往的错误。逆行本身呢就象征着一种暂停、反思、调整的这样一种感觉，它也提供了一种机会，让我们去回顾过去的行动模式，从中汲取经验，重振旗鼓。那火星逆行期间的能量尤为不稳定，它既可以带来情绪上的波动，也可能引发外界环境中的动荡。在2024年秋天到2025年年中这段时间，我们就可能会去反复面对某个关键课题，多次尝试解决它。虽然这个过程看似很缓慢，甚至有些令人沮丧，但是正是这种反复的尝试和调整，我们才有机会找到更高效的解决方案。那我们再来具体讲讲这次火星逆行，它呢其实可以分成2个阶段。第一阶段它是在狮子座逆行，那么时间大概是2024年12月7号到2025年1月6号。在这第一阶段里面，火星它是在狮子座，所以火星本身象征着行动力、欲望，还有冲动、征服精神之类的。它的能量呢是非常直接原始的。火星本身就是一种动能，所以它会通过行动简单粗暴地展现出来。那狮子座由于它本身是太阳守护的，所以是一个充满自信、创造力、表现欲的星座。那当火星在狮子座，这种原始火星能量会被狮子座的特质进一步放大，就表现出一种非常具有表现力的激情还有主导力。所以呢，在这个时期，我们可能会感受到一种不甘平凡的情绪，渴望通过自己的行动来获得认可和赞赏，而不希望被忽视或者贬低。那么这个时间我们就会目标非常明确，敢于冒险，有很强大的决心和行动力。因为狮子座的期间呢，我们会感觉到对自己支配欲的一种自信，就会造成行动上面照着我们自己想法来的一种感觉，所以会有一种带着自我肯定的方式去做事。我们也渴望成为受到瞩目的焦点。但火星逆行期间，这种能量呢并非一帆风顺，一些问题和困难可能会用戏剧化的方式展现出来，就是小问题可能会被放大，从而引发一些烦躁或者不安的情绪。那这种戏剧化表现方式也会让人更加容易在冲动之下采取行动，但结果呢可能会和预期背道而驰，甚至是用一种完全出乎意料的方式展开。那太阳的位置也起到了一定影响作用。在火星狮子座逆行的前半段，太阳呢是在射手座，那这个时候就会放大我们在想法还有理念上的冲动，让我们渴望快速的达到目标。至少在行动层面上，我们需要多经历一些周折，才会真正到达理想的彼岸。但是在摩羯月，也就是12月中旬到1月中旬，这个时期我们可能会被迫面对更现实的问题，就要注意重要事务方面出现差错。虽然摩羯座的能量会让我们更加谨慎规划，但仍有可能出现延迟还有挫折，这些呢都需要我们用额外的精力去应对，就要做好好事多磨的准备。包括工作上也是，意外的小插曲可能会出现，比如需要我们加班加点，或者对过去的方案进行修正。那火星逆行呢，还可能带来一种精力不足的状态，就让我们感觉精力很匮乏，缺少平时的果断和冲劲。那很多人也可能会陷入拖延或者摆烂的心态，选择暂时回避眼前的问题。那这种状态呢，其实并不是坏事，因为它也可能给我们提供了一种退一步的契机，就是把眼下难以解决的问题暂时放下，转而处理其他的事情，等回过头有时间了再把这个问题解决。这样呢，就可以避免在一个问题上面反复纠缠，浪费不必要的时间和精力。那这段时间火星逆行就提醒我们要换个角度看待问题，采取调整的态度去应对。那在火星第一阶段的时间，我们也可能感觉自我表达的不顺畅，甚至一些人际上的麻烦。他人的评价也可能会对我们下一步行动产生影响，从而导致一些自我质疑，可能因为外界的批评或者冷落而产生挫败感甚至愤怒。
那有可能与他人发生争吵或者闹脾气，容易因为面子问题而产生情绪化的反应。尤其在1月初，火冥即将产生相位，这个时候积压的情绪和不满就有可能在某个时刻突然爆发，而这种爆发会带来一种走极端的倾向，让冲突加剧。因为这个时间呢，冥王星是在水瓶座，它关注的是一种更大的集体利益还有共同目标。但是呢，火星在狮子座逆行，就会让我们感觉到内在挣扎，找不到合理的表达方式，所以呢，可能出现比如说反抗权威，还有集体利益，想要去争取个人的诉求和权益之类的。那压抑太久的情绪就可能会被小事触发，最终导致比较激烈的对抗。那这个时间非常要注意一些群体性的事件。很多人呢也会反复思考个人定位、个人和集体之间的关系，以及是否自己真正掌握了个人的方向。那么在团队合作、公司管理的时候也是，在2025年1月初就要小心，不仅仅要关注大局、集体利益，又要抚平个体的不安和对权威的不信任。所以呢，需要平衡团队的权益，顾及个人的面子。也许在看不见的地方会有深层的信任危机，这个呢就会考验每个公司管理者的智慧。而且呢，火星在狮子座的逆行也可能会带来一种受害者的心态，因为狮子座非常以自我为出发点，那就可能会觉得周遭人怎么不配合，环境怎么不给力而产生怒气。所以这个时候需要我们练习换位思考，看看别人是否也有他人的动机和难处。火星狮子座逆行呢，是一次内省的机会，促使我们重新思考应该如何自我表现，以及外界的认可是否真的重要。所以呢，这个时候最有利于我们去寻找内在的力量，而不是过度依赖外在的肯定。如果说我们能够把能量回归到内心，审视自己内在动机，那么这个时候火逆其实会成为我们一个很好的学习时期，可以看到不一样的视角，比如说如何更好的化解冲突，如何换一种思路做事，而不是死磕。因为这个世界上毕竟不是只有一种表达方式，也不是只有一条路可以达到成功。那么火星在逆行期间，当我们感觉到灵感枯竭或者是行动受阻的时候，不妨暂停脚步，沉淀自己，调整方向。火星狮子座的行动力充满了原创力和表现力，但是逆行可能会让我们难以找到合适的途径去展现才华。那么利用这段时间去积累力量，为顺行后的爆发做好准备，或许会有更好的效果。接下去我们来讲一下火星逆行第二阶段，也就是2025年1月6号到2月24号，火星将会在巨蟹座逆行。那巨蟹座是火星落线的位置，就说明火星本身表现还有能量不佳，行动力呢会受到情绪限制，更容易在情感驱动下做出决定。而逆行的火星会加剧这种能量的内化，可能会让人感觉到矛盾，想要采取行动，但是又因为恐惧、情绪或者过去的一些事情影响而产生退缩的感觉。所以呢，我们的行动力会被情绪牢牢的牵制，也更容易因感受驱动而采取行动。但是这种行动往往是短视的，带有强烈的情绪色彩。由于火星逆行，巨蟹会放大情绪反应，所以在冲动行动之前，我们也需要冷静思考。那也可能会重现过去未解决的情感问题，比如说我们会把注意力集中在家庭、亲密关系还有情感连结上。这一阶段的火星逆行呢，就会让我们经历一种情绪回溯的过程，比如说思念过去的家庭生活、童年回忆。火星巨蟹本身有一种自我保护的本能，那么在逆行时期就会有使用不当的感觉，比如可能会用很情绪化、被动攻击的方式表达出来，避免直接对抗而选择冷战，或者说内心的不满通过间接的方式来发泄。如果不能够意识到这些模式，那么我们就会陷入防御性过强的状态，而导致关系中的一些隔阂，比如说误解或者矛盾激化，而且呢会增加互相理解的难度。那么火星逆行第二阶段，我们也可能行动效率大幅下降，很多人呢会感觉到无力或者难以集中精力去完成任务，而容易因为情绪波动而产生逃避心态。那有意思的是，火星会和白羊座的北交点产生拱相，而且也会在第二阶段碰到海王星，所以这次火星逆行会给我们指引灵性成长的方向。逆行期间带来的一些问题也好，冲突也好，不一定是坏事儿，反而呢有助于我们内观，从情绪化反应转向内心的和解和疗愈。
所以这是一个解决旧课题的好时机，也适合我们去帮助他人。举个例子，情侣之间呢可能会在火逆期间爆发争吵，但双方冷静下来，彼此修正了相处模式，看清了大家无意识层面的一些想法，那么这些问题可能在平时是被忽略的，但是火星逆行作为导火索，把它们引发出来，推向了表面，却为关系修复创造了契机。所以这次火星逆行会引导我们朝更高层次的目标前进，过程中呢，我们需要不断修正自己的行为。最后我再来讲一讲这次火星逆行的建议。因为火星逆行的特质决定了这段时间并不适合快速推进某项行动或者贸然采取决定，而更适合用反思和调整来应对。我们可以把注意力转向家庭和内在需求，给自己一些时间进行修整和规划。那么这是很适合面对过去未解情感的时期。如果发现自己在关系中承担了过多情感负担，那么这个时间也可以重新设立边界，避免被他人的情绪和评价影响到自己的心情，进而触发一些火药味。火星逆行呢，容易激发潜在的矛盾，所以重新设立健康的边界呢，也有助于帮助我们避免卷入不必要的冲突，或者减少由情绪失控带来的火药。这样不仅能够保护我们的情绪健康，也能够避免把复杂的情绪反应转嫁到他人身上，减少误解和矛盾升级。那分析完了这次火星逆行整体影响后，接下去我们再聚焦最受影响的星座。对于没有上榜的星座，请不用担心，大家都能够相对平和地度过。首先最受影响的是狮子座。作为火星逆行的起点，狮子座首当其冲感受到这段时间的能量波动。因为逆行期可能会导致大家有一些灵感枯竭、自信动摇，或者因为外部阻力而感到沮丧。那狮子座呢，可能会经历从热情高涨到情绪低落这样一种过山车一样的变化。在逆行期间呢，也特别需要注意人际关系，尤其是亲密关系之间，有可能会产生一些对立和冲突的情绪。那也要注意工作和生活方面，可能会有很多事情会占据你不少精力，需要你耗费更多精力，多次尝试去解决。第二受影响的是巨蟹座。这次火星逆行呢，会影响到你的财务领域，所以呢，要注意避免破财、冲动消费和投资决定。而且呢，第二阶段火星会逆行回你的星座，会显著影响你的情绪和行动方式，因为你本身就是情绪上比较敏感，以安全感为重。那么这次火星逆行的能量就有可能会让你有一些爆发，或者是用间接情绪化的行为来展现自己内心的一些感受。那火星逆行期间可能会加剧你内心的不安全感，也要注意过去情感创伤和未解决问题会触动情绪，所以在面对家庭亲密关系上面，需要先平复自己的情绪，避免把反应带到关系中。最后受影响的呢是白羊座。因为火星是白羊座的守护星，所以它的逆行会带给你们直接的影响，比如说可能会带来精力下降或者方向感的缺失，在实现目标的时候呢，感觉力不从心。那在狮子座逆行的阶段，白羊座可能会感觉到自我价值和外部表现之间的冲突。那第二阶段的时候，白羊也可能会感觉到内在情绪领域或者是家庭方面的一些冲突，家庭事务可能会消耗你很多精力，所以这个时候呢，都适合慢下脚步，关注内在需求，还有家庭上面的一些连结。那这也是你稍作修整的机会，有助于你找到更平衡的行动方式。那以上就是关于这次火星逆行的分析，希望能给大家带来一些启发和指导。如果觉得有帮助，别忘了关注和订阅，获取更多占星资讯和精彩内容。我们下次再见。